你干嘛呢？干嘛呢你？你脖子怎么了？有点冷。我去关下那门。不用了，不是风吹的。还是关了吧。我就是刚刚在冰箱前站太久了。你关门的声音容易吵醒珊珊。哦，他明天就回学校了吧？啊？王珊明天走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他不是跟付佩吵架了吗？那我让付佩来接他。我们这样做是不是不太好啊？我是郭毅。我是司徒梦。你俩是不是有病？大晚上打电话说相声是吗？珊珊在我们这里。他去那儿干嘛呀？这么远，明天不是……你现在来接他。你别听他的，珊珊已经睡着了。我是想说，珊珊看起来挺难过的。那你明天一早来接他。你就不能婉转一点吗？我很婉转了。你这叫婉转？当然。那你不婉转怎么说？你女朋友在我家，很烦。准考证、学生证、
身份证、铅笔、橡皮。你怎么那么早啊？你再睡会儿吧，还早呢。没事儿，我醒了。那你吃早饭吧，我买了早餐。我们还是别叫他了，他可能还在睡啊。我早上出门的时候就看他在客厅喝水了，所以我才买了3人份。那他想吃的时候自己出来吃就好了。吃早餐是吧？走吧。早餐店里有的我都买了，看你们喜欢吃哪种。用筷子吃，有。用手吃吧。你们今天有什么安排吗？没安排。珊珊，哎，就是说，梦露今天要去逛街，你去不去啊？我当然不去啊。哦，那你今天是不是要去图书馆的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没有没有，我就是想说，如果你今天不出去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起看电影啊。废话，我当然要出门，我今天要考研。真的？你今天考研啊？干嘛这么开心啊？我就是想到，从今以后你就是一名研究生了，我就不自觉的替你开心的。神经病！考不考得上还难说呢。可你这个能考上，一定可以考上的。不说了，我先去收拾一下。你考试可千万别紧张啊！我考试从来不紧张。哎，对了，你们这附近不塞车吧？很难说，不过你放心，你肯定来得及。那我走啦，加油！走啦，拜拜。加油！加油！任务完成，耶！